外婆菜蛋炒饭。外婆菜不是梅干菜啊，外婆菜是用萝卜干、雪里红还芥菜三种菜混合腌制的，可以炒鸡蛋、肉末啊，炒饭，还可以包包子、饺子都可以。用这个外婆菜去蒸那个肉饼也很好吃。我这个是超过水的这个圈圈肠，给它加入清水，清水没过圈圈肠就可以了。然后准备的配料有葱、姜、辣椒、花椒，这个是鸡精、盐、糖，这个还有花椒十三香，十三香，这个是卤料包，然后全部都倒里面去，加点二锅头，我不爱吃料酒，我们就放点白酒吧，去腥增香的。
然后再加这个老抽，再加一点生抽，然后大火烧开煮个40分钟，然后关火扣火扣盖焖个2个小时就行了。千千肠，老抽放的有一丢丢的黑了，不过味道很好。爆汁了，这昨天卤的，然后泡了一晚上，昨天我都拿出来吃了，感觉颜色还没这么深，今天泡了一晚上颜色深了好多。Thank you.